楊式太極拳40式，1號澳門耀華體育會尤良善，2號澳門大同太極拳社蕭金安，3號中庭體育會馬思陽進場。6號運動員胡妙霞嘅得分係7.85分。7號歐陽鳳晶嘅最後得分係8.35分。第二組齊啊，齊晒武器。2號場地進行第2組嘅比賽，女子公開組楊式太極拳40式，嚟自1號運動員榮信文娛體育會嘅黃芬梅，2號江華武術會嘅潘玉琪，以及3號中銀體育會嘅陳建恒進場。最後請埋第4號運動員嚟自澳門內家拳研究會嘅何麗詩進場。
號南北武術學會李少娥，3號陳式太極拳研究會曾斌，4號陳式太極拳健身會何光出場。即係而家變咗阿陳第一個，唔係第二個 number 計時，而家喐嚟計啦。住啊！
定住啊！定住啊！好，係啦。分鐘6個鐘。2號潘玉瓊嘅得分係8.28分，3號陳燕恒嘅最後得分係8.34分，4號何麗嬋嘅最後得分係8.42分。繼續係請出5號運動員嚟自綜藝太極會嘅關紅專，6號綜藝太極會嘅歐佩芝，7號澳門1名文體會蘭國黎，8號澳門跳華體會林少平進場。鬆啲。
要先隔離個背囊攞件衫翻嚟。等陣攞埋上嚟。澳門南北武術學會領隊朱維雄、教練林嘉誠、吳振邦；中齡體育會廖燕芬、教練梁鐵玲；澳門內家拳研究會領隊方美燕、教練方美燕、陶麗萍；孫式太極拳健身會領隊鄧文儀、教練梁美晶、梁一鳴；澳門信榮信文娛體育會領隊黃桂晴，教練李麗芳、林榮光；澳門耀華體育會領隊關文權，教練黃美鳳、莊秀珍；澳門恩榮文娛體育會領隊譚偉英，教練譚月麗；高年齡領風文娛體育會李海雲，教練保曉林；綜藝太極會領隊湯玉良，教練梁世華；澳門中華武當體育會領隊林秀美，教練李雪瓊；澳門陳式太極拳體育會領隊李以章，教練邱顯哲、梁志堯；陳式太極拳研究會領隊梁玉蘭，教練陸短龍、歐陽澤佳；精武體育會領隊廖燕芬，教練梁鐵玲；中國澳門府內派李式太極拳協會領隊梁瑞平，教練黃樹來；澳門大同太極拳社領隊冼志陽，教練李任祥、黃煥如；中信體育會領隊陳容，教練陳容；紅英文娛體育會領隊趙建業，教練梁美晶；傳奇文娛體育會領隊陳旭，教練陳子羅；紅泳體育會領隊歐永霞，教練歐永霞；澳門青少年武術學校領隊何堂，教練何堂；澳門勁青體育會領隊何敬倫，教練黃正文；江華武術會領隊蕭麗霞，教練林少英；澳門八極拳協會領隊朱景雄，教練袁錦榮；
澳門今日武術健身會領隊李錦華教練黃吉祥，建華文娛體育會領隊文建輝教練倫永錦，新橋方眾會武術班領隊葉志和教練馬華超，瑞祥文娛體育會領隊盧偉雄教練李其欣，澳門新口岸方會武術班領隊黎平帝教練羅晶，澳門遊輪體育總會領隊陸米特新教練杜桂南，紅徑體育會領隊鄧永源教練梁寶龍，紅日文娛體育會領隊張劍鋒教練張瑞哲、錢家豪，澳門福建體育總會領隊嚴耀庭教練吳莊，東方武術學會楊潔平、李健日，澳門養生武術協會張義偉教練張義偉，澳門南少林武術協會領隊謝成尚教練謝成尚，澳門友誼體育會領隊楊國銘教練鐘冠龍，澳門嘉義體育會領隊陳瑞雄教練鄭錦堂。嚟今次嘅開幕禮，我哋好榮幸邀請到一眾嘅主禮嘉賓，分別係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體育局劉楚遠副局長，中央人民政府駐澳門特別行政區聯絡辦公室宣傳文化部萬速成部長，中央人民政府駐澳門特別行政區聯絡辦公室宣傳文化部白冰處長，澳門教育及青年發展局學生廳陳旭偉廳長，澳門武術總會陳永傑理事長，澳門婦女聯合總會袁小玲理事長，澳門街坊會聯合總會陳家良理事長，澳門武術總會副會長陳少榮，副會長許耀剛，副會長馮勝堂，副理事長潘定文，副理事長梁宗寧，亦都係本次賽事嘅執行委員，歡迎大家。真事嚟嘅，我而家發覺係真事嚟嘅。
住呢度。第七組嘅比賽，女子公開組傳統之選太極拳，一號嚟自全色太中熱身會蕭公橋，二號色太協會嘅陳錦會出場。定過啊，睇佢手啊！Good job. 中華武當體育會何耀軒我哋一齊出咗嚟。阿星唔該你啊。1、2、3。